Hello，Hello，欢迎来到我的虾皮卖场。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卖场里的这台索尼的 DV 机。首先这台索尼的 DV 机，它的型号叫 CX7，这是一台索尼的地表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外观，外观的话是非常非常干净的哈，这台外观没有明显的划痕啊、瑕疵啊什么的都没有的。然后我们介绍一下它的使用方法，使用方法的话，它的这个是20倍的一个变焦，然后。还挺厉害的。使用方法的话，我们只需要开机就可以了，把这个盖子打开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有一个模式的切换键，然后我们调到这个入的话就会自动开机，开机的话这个镜头盖子会自动打开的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镜头里面的话是很干净的，然后这个荧幕的话也是没有任何的这个发黄啊、黑点、老化的现象的，还是很干净的荧幕，而且它这个清晰度还是很清晰的。我们看一下。然后，这台 DV 呢，我们有两个模式，一个是这个拍照模式，我们往上拍一下的话，这边是拍照模式，然后这边是影片模式，就是可以调这个模式，就只需要转这个就可以了。然后如果说你想拍照片的话，可以按这个快门，这个地方是快门键，就可以拍一些照片的快门。这样的话是一个拍照。然后，如果说是录影片的话，你就选这个影片模式，然后按这个快门，这个是我们的影片模式。这样的话就是一个影片的一个录制。然后这台相机呢，它是索尼的，然后这边的话可以这个翻转荧幕，就是我们可以进行一个自拍。这个变焦费时有点大。可以这样自拍的一个操作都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我们，这台的记忆卡的话是这种 MS 卡，这种 MS 卡的话可以，加购也可以自备。像我这个的话是 8GB 的一个 MS 卡，然后它可以拍摄的，我们看一下可以拍摄的照片啊，可以拍摄照片大概是，2000多张，大概是2000多张照片，然后能拍的影片的话是。2个小时，129分钟左右，应该是129分钟左右。然后它当然了，它这个可拍摄的跟画质有关系，你可以调一些画质啊之类的。然后这台相机的操作的话，就全都是触摸的，这荧幕都是触摸的，然后就选一下你喜欢的操作就好。然后咱们这边的话是有一个这个说明书给到的，这说明书给到，然后我们可以自己看一下啊。里面有一些操作的一些说明啊什么的。然后如果说看不懂日语的话，可以用那个手机扫一扫翻译，然后可以把它翻译成中文，还是挺方便的。好，然后这个影片的话，我们就先介绍到这里。关机的话也一样，把它改到这个7啊这个地方，然后这个镜头会自动关闭。综合来说的话，是机况还是非常不错的一台 DV 机，然后它是索尼的，功能的话都是一些正常，包括这个闪光灯啊啥都是正常的。然后配件的话有这个。说明书啊，还有这个充电器，然后我再安排一个数据线。数据线的话，就是我们把这个影片导出来的时候，可以插到这个电脑上。电脑上的话，它这个接口是在充电的接口是这个，充电的接口叫这个 DC in。我们把这个拿出来的话，会有一个接口。我们充电的话，把这个充电器插到这个接口就可以。然后你要是想要数据线的话，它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。数据线的话，恐怕要用读卡器了，可以考虑入一个读卡器，因为这个，卡的话就是只需要把这个卡拿出来就可以了，把这个卡拿出来，然后，这个读卡器也挺便宜的，去弄一个读卡器，然后可以读里面的一些文件啊、文档之类的。好，然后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直接问我，然后，没问题的话我这边准备发货。好，谢谢。